不过我最骄傲的还是这支我的 Peach 翘曲线身体乳，和德国大厂合作，采用植萃紧俏丰润成分 Firmiden。Firmiden 是萃取自橄榄树、接骨木、板栗树的复合物，富含多酚和黄酮类化合物，可以恢复弹性、丰翘丰润。最重要的是，添加到建议的最高比例2%，绝非概念性添加。像是身体乳啊，我可以推荐大家每天勤劳擦。我呢，会是随身包放一条，家里也放一条，使用在日常保养上面。如果我想要加强雕塑的话，我会在那个部位呢加强按摩。在按摩的时候啊，它可以让我的肌肤恢复弹性，曲线也更加的立体，让我穿衣服更好看哦。